客人说前1秒还在讲电话，突然就不开机了。取出主板，分层，找到损坏元件，把下层处理好，慢慢吹成球，不要急。上层摆上去，准备贴合，风枪在上面绕一会就完成了。装机做测试，心情激动，用力一按，开机了，成功进入系统。仔细检查功能，看是否有问题。功能一切正常，可以通知机主了。